稍微这样距离。那你怎么在车上？上次多少？1.3。对吧？就没事。
垃圾桶放在外面。超过你了。来，下次。可以。好了，开始了。好，是这个吗？对。呀！对啊，有点像。呀！他建车了，是不是？没有，他建成那个帐篷。还有重大事故哦。呀！好，小子，你假装坐上去，不用脱裤子，你直接坐。假装那个盖子打开，不要脱裤子，不要真尿哦，坐。好可爱啊！好。好了。有床，我要睡觉了。哦，一个床，我要睡觉了。手。我要拿起来。需要几个？还好。然后你要撑起来了啊！看好。
哎，开了。好强哎！哦，有。哎，硬啊。对呀、木头很硬啊。好，哦好。对了，我要。转哪里？转里面。对，里面那一圈。